饲养员爷爷看着熊猫福宝的画像，努力控制着情绪，可转身的那一刻，还是忍不住擦拭眼角的泪水。他们是全网最感人的一对饲养员和熊猫。2020年，福宝在韩国三星爱宝乐园出生。按照协议，他将开启为期4年的旅韩生活，也就是在这里。 福宝遇到了把自己宠成公主的江爷爷。为了哄福宝吃饭，江爷爷会把竹子做成各种造型，为保护他的牙齿健康，还用竹子做了牙刷牙杯，每天耐心给福宝刷牙。而作为一名天真懵懂的小宝宝，福宝拥有超过60件竹制玩具，竹叶状的毽子、胡萝卜雕刻的数字、量身定做的竹篓秋千、竹子做成的眼镜，都是江爷爷乐此不疲的一手包办。不仅如此，还为福宝搭建了竹子滑梯，为确保安全性，江爷爷还亲自上去检验成果。 而当福宝第一次鼓起勇气爬上滑梯时，江爷爷还会在身边为他拍手叫好。发现福宝喜欢枫叶后，江爷爷就收集大批干净的枫叶，让他可以尽情玩耍。各种节日更是会为福宝精心准备礼物，就连福宝闯祸时也只是宠溺的说一句。由于按照规定，福宝在2到3岁左右要还给我国。 参与大熊猫繁殖和研究，因此未免今后福宝回老家时，英语言问题不会跟其他小伙伴沟通。江爷爷甚至还自学中文，教福宝写汉字符和说汉语。啊，福宝呢，韩国말을잘하지못해요。啊，제가중국어를조금잘할수있습니다그래서나중에이친구가중국어를만나러돌아가게되면그때잘적응하라고중국어를가르치겠습니다.你好，福宝。 因为有江爷爷的百般呵护，福宝在韩国的2年可以说被宠成了财阀公主。而一想到福宝有一天会离开自己，江爷爷就会难过的红了眼眶，担心福宝会过得不好，被其他熊猫欺负。可以说江爷爷是真的把福宝当成家人。老外到底有多喜欢大熊猫？日本60000名众连夜排队，只为看香香最后一面，甚至不少人在上野动物园外放声痛哭。作为在日本出生的大熊猫香香，一出生就过上万众瞩目的生活。 由于每天来参观的人太多，只能采取抽签制，平均24个人里才能有一个幸运儿。可见香香的顶流人气，而香香的魅力，无论老幼都无法抵挡。有没抽到签依旧徘徊在动物园外的小朋友，有说起香香要回国就泣不成声的大人，甚至说没了香香感觉自己就活不下去。 而香香回国那天，更是不少民众专门跑到机场送别，大声喊出香香的名字。香香。各个电视台也纷纷报道香香的专题，看得出日本对我国大熊猫真的是爱的深沉啊！不止日本如此。 其他国家对大熊猫的喜爱也不遑多让。荷兰为租借大熊猫与我国交流16年，历经3任首相才得到中国同意，为迎接大熊猫的到来，更是斥资5000多万为大熊猫建造中国分公店。这是全世界最大的熊猫馆，占地面积足足有9000平方米。熊猫宝宝下飞机那一刻，直接享受领导人级别的待遇。 国家宪兵与共和国摩托车车队为大熊猫全程护航，民众也自发穿戴有关熊猫的服饰上街欢迎。看得出荷兰人民对大熊猫也是十分痴迷了。最有意思的还属英国，自称北大不列颠及爱尔兰联合王国的他，自然不好意思直接开口。早在1954年就强硬塞给我国5只麋鹿，办事还礼可以用一些珍稀动物，比如大熊猫。我国则表示礼尚往来是一定的。当即回送我国一级保护动物待遇。不死心的英国没有放弃大熊猫，陆续又送来2批麋鹿，分别得到 我国回赠的养子鳄和鸳鸯，直到2011年英国人才如愿以偿，成功租借到2只大熊猫，甚至连战斗民族也抵挡不了大熊猫的魅力。俄罗斯一位小男孩在和总统普京连线时，就提出想抱一抱大熊猫的魅力。俄罗斯这是把熊猫当熊养了吗？ 他是全网最火的熊猫如意，在中国他是娇滴滴的软萌小熊，来到俄罗斯却瞬间激活战斗系统化身狂野战熊。难道是偷喝了伏特加？也许是受到俄罗斯本土氛围的影响。我国大熊猫如意简直化身战斗熊猫，饭后活动就是狂咬小树，日常爱好是暴打轮胎练拳击，吃竹子塞牙了也不急，直接拿树枝当牙签，还没事就对玩具桶拳打脚踢，看起来十分有气势。就连玩具也不走寻常路，看着悬在半空的塑料桶。 谁能猜到这实际是大熊猫的玩具？只见它观望一会就十分利落，钻进悬在半空中的塑料桶。还有装饰着竹子的火箭造型玩具，也是被如意毫不客气的拆掉。除了俄罗斯，没有哪个国家会想到给大熊猫造火箭吧？这样的狂野教育下，
如意在战斗熊猫的道路上越走越远，连洗澡都不忘锻炼身体。对着自己的洗澡桶就是一套输出，让人不禁怀疑其实是人假扮的吧？这动作也太像人了，甚至有网友戏称：如意回国后会不会欺负别的熊猫？虽然在俄罗斯的如意看起来像功夫熊猫，但这也能看出两只大熊猫被照顾得很好，才能有这样充沛的精力。据俄罗斯饲养员透露，如意每天要吃4顿饭，竹子都是从四川新鲜采购空运过来，导致如意去到俄罗斯后体重狂飙40斤。为了让如意在俄罗斯体会到家的感觉，园内的布置充满了各种各样的中国元素。饲养员甚至还专门学了几句四川话。 春节时，动物园还贴心准备了惊喜，熊猫馆舍被中国红装扮起来，树枝上挂满了红包，一只只红灯笼迎风摇摆。舞狮和中国龙的图画格外引人注目。动物园还特意为两只大熊猫准备了新春大餐，如意拿到的是一个由冰块、苹果、胡萝卜和葡萄做成的蛋糕，丁丁获得的是水果串和由冰块和水果做成的圣诞树，真的很难不让人感慨。 俄罗斯有人的确把他照顾得很好。眼前这只敢冲着法国第一夫人发脾气的大熊猫，正是优雅王子圆梦。昨天是他回国的大喜日子，24日上午，法国博瓦勒动物园为圆梦安排了告别活动，而小家伙将于25日15时乘专机回国。目前中法双方已完成圆梦的生活习性、健康状况等信息的交接工作，法方还会派两名工作人员一同护送回国。 据悉，圆梦回国就是为了他的终身大事，马上就要6岁的小家伙正值找对象的黄金时期，已经有热情的粉丝帮他查了一下家谱，结果不查不知道，一查吓一跳，卷毛贵公子居然遍地都是亲戚。原来圆梦的太奶奶是子孙遍地的大熊猫白雪，所以这小子找对象会有些困难，搞不好就像金虎蒙兰那样。一把年纪都还是只单身熊，对此有不少网友表示可以和福宝凑一对。 毕竟明年福公主也要回国相亲，并且两雄之间还没有亲戚关系，而福宝和圆梦无论是身份地位还是样貌都般配得很。一位财阀长公主，一位贵族大公子，简直就是言情小说照进现实。当初法国为了租借大熊猫努力了7年，2012年旅法大熊猫元仔和欢欢刚到法国时，就享受到了国宾待遇，有警车开道和宪兵护卫，当地数千市民倾城而出夹道欢迎。 热烈的欢呼一声高过一声，圆梦2017年出生在法国博瓦勒野生动物园。作为第一只在法国出生的熊猫幼崽，圆梦受尽宠爱，连名字都是“勇”。中法两国第一夫人共同选取寓意梦想成真。正所谓一方水土养一方熊，圆梦一出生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卷曲的毛发，粉红的发色，妥妥一位法国贵公子的模样。有不少网友调侃，欢欢怀孕期间怕不是偷喝了红酒。 而圆梦的长相也刚好击中法国人的心吧。每年来动物园看熊猫的游客数量屡创新高，就连法国总理马克龙本人过40岁生日的时候，也会专门和家人前往动物园看望圆梦。而为了让圆梦生活得更舒服，动物园专门修建了中式风格的熊猫园区，并且园内配备了一个豪华温泉。在一片仙气缭绕中泡澡的圆梦，优雅且从容，不知迷倒了多少万千美学，甚至在圆梦回国前一个月，法国第一夫人还专程赶到动物园跟圆梦道别了3小时。 足以见得他在国外究竟有多受欢迎。如今只希望圆梦的回家路顺顺利利，今后能迎娶白富美走上雄生巅峰。原来福宝最怕的不是妈妈挨饱，而是宋爷爷。福宝，福宝，这是。这个孩子可以说在福猪猪眼中，宋爷爷完完全全是一个烦熊精。这天到了下班时间，福宝却懒得动弹，瘫倒在木架上，直接无视宋爷爷的下班号角，开始假睡。众所周知，你永远也叫不醒一只装睡的小熊，除非你是宋爷爷。只见宋三岁开启碎碎念模式，话多到唐僧听了都要自愧不如。就连福猪猪吃的东西。 宋三岁也能在现场编出上万字的赞美词。红红红，怎么叫？怎么叫？我去说，你那么一把的，那么个把的过呀？我听得后面，他出门一下子，轮子边，他们在，你把我的猪毛。 敢对着女明星的脸对脸直拍，恐怕就只有宋爷爷、江爷爷有这个待遇了。不过想必福宝在默默埋怨：“爷爷，你大可不必这么爱我。”事实上，宋宝对福宝的喜爱已经到了痴迷的地步，因为这小家伙是自己从小到大带起来的娃。当时福宝刚出生不久后，晚上值夜班的宋爷爷突然猫瘾犯了。
直接来到小福宝的房间，逗了大半夜才让人家睡觉，导致第二天福珠珠狂睡不醒，吓得爱宝跟江爷爷急得团团转，生怕小公主出了什么事。一查监控才发现都是宋爷爷的错，难怪长大后的福宝不标记宋爷爷，原来宋三岁早就标记了他，有这样一位凡雄精在身边，怪不得福珠珠动不动就翻白眼。并且在看到对方后，福公主的第一个反应是拔腿就跑。呀呀！毕竟她很难承受住宋爷爷窒息的爱。不过相较于沉稳内敛的江爷爷，宋爷爷更像是福宝的玩伴，他会经常和福珠珠逗着玩，一起自拍，一起滑滑梯，或者什么也不做，只是相互依偎在一起。如此有爱的画面，不禁让人感叹一句：岁月静好。事实上福珠珠也很黏宋三岁，小时候会抱着他的腿怎么也不肯撒手，一有机会就靠在爷爷怀里撒娇，如此可爱的小熊立马就俘获了宋三岁的心。宋爷爷会给福宝做很多手工玩具，之前让福宝多次出圈的竹筒眼镜、竹子吉他、手机牙刷等玩具全部由他亲手制作。发现福珠珠喜欢侧躺在地上吃东西，宋爷爷就为他量身打造了躺椅，并且还细心地刻上了福宝的名字。而在为宝贝孙女做好吊床后，宋爷爷会自己先试验一下承重力与舒适度，确认没有问题后再放心让福宝玩。可以看出宋爷爷是真的给了福宝无尽的宠爱，而在他的陪伴和爱护下，福珠珠也拥有了一个无比的快乐的童年。只希望未来会有越来越多人去呵护着最好的福宝。当看到旅美大熊猫美香在生日会上吃冰坨蛋糕，才明白不是所有熊猫都和福宝一样幸运。7月22日是大熊猫美香的25岁生日，同时也是她在美国的最后一个生日。原以为华盛顿动物园会为她精心准备一番，但当看到园内场景后，所有人都沉默，不仅看不到新鲜竹子竹笋，就连生日蛋糕也是用冰制作的，上面只插了三根细细的竹竿。美香努力扒拉了许久也没有啃动，早已饥肠辘辘的她只能低下头啃地上的草吃，相信谁看了这一幕都会无比的心酸。本以为内场的纸盒里会放些水果辅食，却没想到里面仅仅涂了一层薄薄的蜂蜜，但在美香一家人看来仍是不可多得的美味，即便纸盒被舔得一干二净，天天也不想放过，最后甚至还想将纸盒吃掉。同样是过生日，前几日福宝的生日会可谓是空前盛大，不仅有央视进行全程直播，就连中国驻韩大使都亲自到场送去祝福。爷爷们不仅给他准备了双层竹子蛋糕，院子里也堆满了各种新鲜竹子和水果。年仅三岁的福宝俨然一位受尽宠爱的小公主，然而越比较就越心疼美香一家人。在美国23年期间，他们吃的不是干枯发黄的竹竿，就是工作人员丢去的冰块。此前美香的孩子泰山就因为长期吃冰导致肠胃不好，身体虚弱，当时他被送回国时已经4岁大了，按理来说是熊猫中的青壮年，但泰山却瘦得可怜，饲养员看到后震惊不已。但他回来的时候不像是一个青年的猫，很瘦，就整个那个肩胛都凹下去。如今的泰山在饲养员的照顾下，直接从刚回来时的几十公斤长到了现在的100多公斤，满满的都是幸福肥。而如今最令人揪心的就是仍在美生活的小奇迹。美香在23年的旅美生涯中，前后生下了7只熊猫幼崽，其中有3只因为工作人员照顾不当夭折，最小的小奇迹则是美香在22岁，相当于人类80岁高龄被迫产下的。当别的小熊跟在奶爸身后蹒跚学步，钻到奶爸怀里撒娇求摸摸的时候，走路都不稳的小奇迹就已经学会直立起身子起食，饿到难受的他只能在园内吃草，甚至有次他直接抱起干枯的树枝啃，因为营养不良还曾导致小奇迹后肢无力，没走几步就歪歪扭扭摔倒在地，让人看了无比的痛心。如今只希望美香一家能够在今年年底平平安安回到祖国的怀抱。